所有钢筋水泥盖过的，不管是合法的或者违章的，只要盖过的，它不住那个地方是一个废墟，那个土地绝对坏在那里。我们为什么不改变这种方式？空间其实已经不够大了，你当然买的东西一定就会没有办法让你放，所以其实开始这样的生活就会慢慢因为这个空间而改变，改变一个不一样的生活形式。它是真的可以快速带到一个地方，快速的设置，然后又可以快速的再带走，而且它在搬运的时候不需要这么多重型的机械。我那房子我们就用过小型的车子，就拖在路上了。我是蛮希望有这样的一个方式，因为这样变成说年轻人他可以有更多的积蓄去投资自己想做的事情，而不是被房贷车贷这些压着生活。